男女主角哦，其实我觉得这次很激烈，而且有好多黑马。然后其实他们的作品自己都有看，像男生其实公司就入，然后他们自己看不同的城市。林顺哥其实他真的就是影帝级的人物，然后他的作品真的是你看了会跟着他一起哭一起笑。那我觉得如果真的要拍一个的话，顺哥吧，对啊，因为他是那种他不要有表情你就会被勾动心弦的那一种演法。女主角的部分哦，其实因为我还蛮追那部戏的，所以亲爱的，然后那也是我们这一次导演的作品，所以会希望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会爆哭大概十分钟吧。对啊，如果有真的有这一天的话，我会自己非常期待，因为我觉得那是一个工作上面很棒的一个赞同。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公平竞争的一个公开的平台啊，然后最后一秒都不知道鹿死谁手，跟那个金钟一样，所以大家都有大家喜欢的地方，然后每个人的实力也不一样，所以就真的不要说是预设太多立场，我觉得是谁得都很好啊，因为每个女生本来就是都没有办法比较的。对于这方面其实我不太催票，因为我觉得粉丝这样帮我们投票很辛苦，粉丝努力想帮我投票是不眠不休，就是定闹钟起来这样子投票，其实说真的蛮心疼的，所以我会觉得这种事情就随缘，然后在我的心里也知道他们很认真的在支持我，这样就够了。一直都在看房子，因为可能跟妈妈学习非常喜欢看房子这件事，不管是要买或不买我都蛮喜欢的，因为我觉得那是督促自己努力存钱啊，然后也保值，然后督促自己要好好工作的一个很棒的推手，所以房子一直都在看。投资理财哦，我最近很热衷换日币这件事，因为我觉得买外币是也是一个很好存钱的方式，因为你等于把自己的台币换成一个你平常生活中不能用的币值，无形之中你看到自己户头的存款比较少，你也比较不会敢乱花钱。然后像我们的工作其实是很容易到四处去旅游啊，或者是四处飞来飞去，其实这时候就家里有一点点各国的币值也是一个很好的存钱方式，所以最近很热衷换日币。